任何人的底气都源自于你的经济实力，有钱能治愈一切的自卑。你光善良没用，你得学会赚钱。你知道成年人最好的导师是谁吗？就是你干瘪的钱包。在生活中有两个东西对你最有帮助，回家第一照镜子，第二看钱包，看到你干瘪的钱包，然后再去照镜子，把笑脸干嘛露出来。如果你觉得你笑得不够灿烂，再去看一下钱包，然后再去照镜子，钱包瘪瘪的，镜子里头的你笑容就一定要什么灿烂。我当年拜特劳特为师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特劳特先生讲了一句话，这句话特别打动我。他说，如果你脑袋里头认为你是对的，那么请看看你的口袋里有没有你想要的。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总是认为你是对的，你赚到了你想要赚的钱吗？如果你赚到了，那你就保持就好了。如果你没有赚到，那是不是你哪里可能就出问题了？你要找到那个问题跟我来。如果你说不，我不想改变，那请你保持原样，你不会改变的。你知道人这一生中最稳定的是什么吗？就是贫穷。大多数人一生穷得很稳定。那有人又抬杠了，他说我不穷啊，我有的吃有的穿啊。穷是一个相对的概念，各位同意吗？我只能讲到这了。我们还有的同学说，有钱又怎么样，富不过三代。我说你说的话是对的，不过你忘了吗，贫穷代代传，就永远你就生活在社会的底层。所以特劳特当年的这些观点对我很刺激，所以我就觉得拜他为师，我就要改变这种现状。我把他教给我的最简单的最精髓的我讲给你听，如果你能接受，如果你能走进定位，你之前赚到的所有钱对于未来来讲都叫零花钱。很多人不知道为什么要学定位，我现在告诉你，学习定位可以解决两个问题，一个是情绪的问题，情绪的管理可以决定你人生的成就，另一个就是可以解决你钱包的问题。想要人生好卖，不就是看你的钱包鼓不鼓吗？点击下方链接，我教你提升认知，赚到你的第一桶金。